大家好，我是雨果，今天要来开箱6门变频冰箱。先吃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要开箱的东芝6门冰箱是在日本境内贩售的热销机种。台湾这台呢，品质、规格、功能，通通与日本一致。东芝这次在台湾上市的6门对开冰箱，一共有3种容量，分别是这次开箱的601公升与509公升及551公升。只有601公升是极光镜面的外观，另外2种容量都是镜面白。尺寸的部分，深度是74.5公分，宽度是68.5公分，高度是183.3公分。虽然正面看起来窄窄的，但是呢，它的深度是非常足够的。如果家里面厨房空间不是很大的话，这台可以说是非常适合。整个正面采用镜面式的设计，可以完美跟家中的装潢融合在一起，看起来像艺术品，同时也是家具。如果习惯在冰箱上贴一些磁铁啊或备忘录，也可以贴在侧面的部分，这样看起来就不会显得凌乱。镜面设计还有一个好处，开冰箱时看到自己走样的身材，仿佛提醒着我们别再吃了。整个冰箱没有实体按键设计，取而代之的是镜面上的触控按钮，透过触控就可以制冰、调整冷冻功能、调节冰箱温度。再来就是这个我最喜欢的功能啦，用手在门前挥一挥，轻轻碰一下，就可以启用这个双电动触控门。第二个相当有特色的地方就是这个装置蔬果室。根据东芝在市场的调查，相较于冷冻室呢，冷藏室拉开的频率多了1.7倍，因此把蔬果室设计在中央，可以让我们最轻松的拿取蔬果。蔬果室的上方是抽屉的设计，在里面呢是一个保湿的装置，会把冰箱中冷空气里的湿气带来蔬果室这一层，这样子蔬菜、水果看起来就不会干干枯枯的，确保所有的蔬果都能保持湿润。而像这种裸放的叶菜呢，冰箱底层一定都会掉一些树枝或脏东西，透过东芝预留的清洁孔，就可以轻松将脏东西排出。水洗冰箱的时候呢，脏水也可以特别容易被清掉。这一层则是特别留给料理罐或是酱油摆放使用的，连瓶身这么高的酱油也可以轻松放进去。22公分高的冷冻室，容量高达112公升，而且抽屉式的设计，让开冷冻门的时候呢，不用再担心有土石流的情况发生。上面也有抽屉式的设计，可以收纳一些体积比较小但是需要冷冻的食物。冷冻室会保持在-18°C 的温度，能够防止结霜，而且保存食物的美味。在冷藏室下方则是抗菌鲜冻保鲜室，上下分层的设计能够让我们轻松分类食物。抗菌鲜冻保鲜室能够让肉类维持在随时可以料理的微冷冻状态，要切的时候不会太硬，肉类的鲜度也不会流失。另外需要解冻的时候，也可以放在里面抗菌解冻。假如说我们有比较高的锅子或是比较高的瓶身，要摆进冰箱这边的话呢，跟我来看这边，它冰箱这边有这种2节式的层板设计，这一层是可以这样抽取起来，然后呢放到上面这边，这样子呢，我们如果有比较高的瓶子或是锅子，就可以直接摆进来。噔噔，东芝有独家光倍镜光触媒系统，可以针对保鲜室内除菌除臭。另外，冷藏室也会发送湿冷空气，确保食物保鲜，平均湿度会达85%，我自己实测则是在82%左右。
误差是在可以接受的范围内。中置蔬果是可达7日的保鲜，可以针对蔬果自动补给水分，提供蔬果最佳储存环境。冷冻功能可以在触控面板上面调整，有快速冷冻、蔬菜冷冻、蔬菜干燥、抗菌鲜冻、抗菌解冻等。快速冷冻的部分呢，可以提供快速冷冻肉类以及蔬菜干燥的功能，可以快速冷冻还有余温的食物。下方的铝制托盘可以帮助温度的传导。当门打开时会触发加湿功能，补足已经流失的湿度，确保冷藏室的保鲜。冰箱内的照明也是相当重要的。在冰箱的两侧及冰箱的顶部都具备 LED 灯，就算半夜要出来找东西吃，打开冰箱门就可以找到自己想吃的食物啦。最后一定要提一下我最爱的功能，就是这个制冰室，它有60分钟快速制冰的功能，不论是供水箱或是制冰盘都有做抗菌处理。以后喝饮料加冰块就不用配着冷冻库的异味一起喝啦。看完外观与功能之后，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刚刚一直没有提到的，就是冰箱的保固跟能效的问题。首先是保固，这台东芝6门冰箱呢是日系冰箱里面变频压缩机本体唯一10年保固的，是业界最长。能效的部分则是荣获经济部1级节能标章，也就是1级能效，每年的平均耗电量大约是300度左右。那平均1年365天，一天消耗不到1度。我自己实际呢用测量电力的工具测量了一下冰箱的耗电量，我开给大家看一下。因为我昨天才装，所以目前只测2天的数据。第一天呢是昨天3月6号的时候，花了0.5度电，然后今天3月7号的话，则是花了0.64度电。那平均一天大约是在0.5到0.6左右之间跳，然后根据你自己冰箱的开关的使用频率会有所不同。最后我想分享一下3个我很喜欢这个冰箱的功能。首先就是它镜面的外观，摆在家里看起来就是非常漂亮，可以很融洽的融合在家里面的装潢，然后看起来不会很突兀。重点是出门的时候呢，还可以当做全身镜照一下自己今天的仪容啊和服装等等。第二点就是自动门的部分，可以轻轻触碰一下就开启门。当手拿满东西的时候呢，可以不用脚在那边够一下，可以轻松的用触碰的方式，而且不限定于衣服或是手，通通都是可以启动这个触控的功能。那第3点就是制冰机，因为传统的制冰机都是跟冷冻库做在一起，所以呢冰块可能会有一些肉味啊、鱼味，所以东芝这台冰箱把制冰机跟冷冻库分开了，而且它是全自动的制冰机，只需要在水箱里面装好水，制冰机就会自动一直制冰。那以上这3点呢，就是我非常喜欢这台冰箱的特色。除了我自己比较喜欢的3点之外呢，这台冰箱还有很多功能，像是它有很丰富的冷冻功能，像是抗菌鲜冻、抗菌解冻、快速冷冻，然后蔬菜干燥冷冻的功能。那另外呢，它的蔬果室也是设计在中间，可以让使用者比较好拿的。另外呢，它蔬果室还可以有保湿的功能，蔬菜冰进去不会很容易就干掉跟枯掉。那综合来说呢，我觉得这一台冰箱是第一个，它是非常省电的，再来它有非常丰富又实用的功能和设计，
最后呢，它的外观是非常美观的。所以，如果你最近有在考虑要入手日系的冰箱，我非常推荐这台东芝的6门冰箱给大家哦。那今天就开箱到这里啦，拜拜。